的频道可以再做几年。10年，我们家的墙壁的某一个洞，你们真的有藏过金子？这里面还有金子。我不会焊啊，太大步了，忍耐，太大步了。哎呦，我们是什么很贱的人吗？我们不是 YouTube 频道吗？前面都还在跟，我现在后悔了。加油我吧，黄杰尼，加油，黄杰尼，加油。我们飞机突然被取消了。下午的2班飞机，如果也是要排候补，没有的话也没有了。啊，你留下来啊，到时候如果位置，如果这集破100万的话，我们再回来一次。我们现在呢，人来到马祖，这次的来宾是谁呢？欢迎 MC Hot Dog， 他以前那边当兵嘛。对，因为我们这一次没有其他的那个就是来宾。我们这次我们自己来当马祖人，我们要比马祖人更马祖人。我们现在人位于北竿，我们随时都会不小心踏入超过13公里，然后踏入别人的海域。就是早上8点啊，我们就去看看，就是澎湖人的。我竟然讲成澎湖人。马祖人表示，请你理亏。这次杰尼与盖瑞为了当个彻底的马祖人，特地安排了3样马祖的考验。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让盖瑞起鸡皮疙瘩？到底又是什么让2人大吵一架呢？我们的佑全呢拿了他小时候的那个证件出来，然后刚刚就说这谁哦？重点是我小时候跟我现在差不多。你要看看红杰你的吧？哎，你看你的超难认，整形前没有？哪有？这是很可爱的小女孩啊！而且比我还 man 哦。哎，我要跟大家讲一个小资讯，你们知道健保卡其实是可以用自拍照的。自拍照？对。结果我那一张卡片又不小心用丢，然后还被别人捡到说，哦，怎么这么帅？梗铺了那么久，原来是要说这个。一行检查完证件后，即将登岛海钓进行第1项体验，而这次带路的是北竿的军医哥。直接上船，我们直接往大邱出发。哦，好啊，大邱岛在哪里啊？等一下开过去5分钟就会到了。已经开始，哎，甚至已经开始开了。哎，我们先进来，不然等下会浪费钱。啊，今天刚好有一点客人啊，然后我们也早点出发，等下那边不会那么热。那想先问一下，这里大邱岛是一个怎样的地方？对啊，大邱岛它算是我的老家。你以前住在那边？我出生的时候就在乔治了，在北竿那边出生了。对，但是我妈妈他们以前都嫁过去的时候都还是在这里。大邱岛位于北竿岛北方仅200公尺，原本上头住了几10户人家，后来因为交通不便的关系，纷纷迁离。目前是无人居住的岛屿。要到了5分钟，全乔治最快的船。3分钟了。我觉得没有5分钟。没有，还比较含蓄的讲，船老大还没有开到大。等一下，你们看一下，它这个船头很屌哎，它是直接插上来耶。你看到吗？那个船头上面绑很多轮胎。对。然后刚刚因为这边直接靠上来。它就直接它直接插到上面去，然后刚刚就会动一下，就是直接控上来，而且它对的刚刚好哎，要开走了哇，非常快的一个快点，好快哦！虽然岛上没有居民，但我们却发现许多角落生物。请问一下那些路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那边有那么多梅花鹿？等一下，对啊，梅花鹿太快了吧？这就是我们大邱的迎宾路。捡火来了，我没有吃的。我们现在是没有吃的啦，不然我们上面那边我可以去拿一把过来，可以喂它。好，它梅花鹿也是一个族群，岛这边的是一群，然后后山那边还有很多族群，它是一群一群的。这只是冰山一角。对，这边只有几只，但是岛上目前多少几只啊？大概有200上下。没错，大邱岛上的一大特色就是梅花鹿。90年代，一批原本用于让驻军有稳定肉食来源的梅花鹿，在规划下也放到无人居住的大邱，也因此让大邱成为了鹿鹿们的天堂。你看它们睡得多香啊！钓鱼前再喘一下，先来看看军医哥的私房景点。我带你们去看一下我老家，去看一下，好酷哦！军医哥的老家已经搬走30-40年了，但是我们家房子哇哦，外体哦，整体都保存得很好。我要打开大邱，看到红色的门就是我的家。然后我打开给你们看一下，它的红色大门，可以吗？对，我觉得它可以开了。你的那个门把木板要爆开嘞！我原来是开始推啊！真的是看得出来很久没有回来。可以踩吗？可以。
这是后来那个台湾人他们留下来，他在这边装潢借用我们家房。其实你看这木头那么久，你看这房子正常说这么没人住，早就发霉都臭掉，对不对？对。它福州山有种特殊香味，然后以前又泡过海水的，它有防腐功能。不如我们现在就来那个老屋大调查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大哥的老家有什么东西。因为我刚才就看到了，哦，你刚刚看到了什么？以前的人也是蛮注重口腔卫生的。你看这边有根牙线吧，这个都可能确定不是后来的工人，应该是工人哦。我跟你讲，两岸以前关系紧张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以前人都不要现金啊，金子。金子，这里有金子，这里有金子吗？我告诉你，以前我们家的墙壁的某一个洞，以前真的有藏过金子。所以我们现在可能摸到一个洞，敲一敲，有可能，有可能，会不会里面还有金子？结果两人还真的找到某一种黄金呢。你看整个岛都有啊。你知道咖啡豆是可以直接生咬的吗？对啊，那你要不要试试看？你试看看啊。我不太喝咖啡，盖瑞是一天要喝很多咖啡的人，我们就直接试试看。我们不可能疯到那边吃梅花鹿大便。千姆汤加塞，我们有提供零食。网络上一名女子因为零食被有人吃完，嘴巴上说没有关系，却不小心哭了出来。I'm okay, I'm fine. 但也因为影片爆红，让韩国零食成为热门关键字。网友甚至意外挖出多年前购物专家口误的失控画面。好消息，我们 Momo 10月韩国食品展不用等到双11，怎么样？优惠就一大堆。来注意下方跑马灯，导播来抽免单送100，抢5折，10元加价购，满额赠加码抽好礼。来，现在就打电话09127。更有网友比对发现，短片女子与购物专家竟然是断联的亲生姐妹。本台记者独家采访并还原现场事情经过。妈咪从Korean带回来的零食是谁吃的？所以你现在是在怀疑我吗？就 you and me， 还有谁能吃 ？Maybe 怎样？是你自己吃掉的。你这么想吃的话，你可以上 Momo 买呀，上 Momo 去买。Everybody listen 嘞，他说双11要上 Momo 买给我吃，谢谢姐姐。Oh come on， 双11有超强折价券 ，you know that？ 接着，让我们来看另外一则关于零食的新闻。那我找了一个相对比较简单的钓法，就是我们以前小时候在钓石狗公，然后大家可以体验看看，这个东西应该有90%的机会，应该是比较稳定的，可以钓到的。对。如果我们没钓到的话，没钓到，因为我们今天的午餐就是我们钓的东西哦。对，我们午餐有没有东西？你不用烦恼，我前2天已经在这个码头了。你这个原本是这样隐瞒的，结果大哥讲出来了。哇，说溜嘴了。马祖因为渔业而兴，从过去便是讨海人的聚集地，甚至地名也跟民间信仰中的海洋女神妈祖娘娘有关，可以说是没有海就没有马祖。但是近年来，因为生态、政治、人口外流等原因，马祖渔业已经不如往年辉煌。君一哥是目前少数对于渔业还充满热情的年轻人。这个钓法就很简单，他就直接这样子放在岸边，这边大概5、6秒，他中鱼了，这样就中了，怎么可能呢？中鱼了，你才放3秒。换盖瑞来试试。我这样往前是卷吗？对，没错。我每次都被打上来太过分了。新品种，这个我们来，我们杆子可以放下来。好，我们讲一下，这个叫做3线鸡鲈，它学名叫3线鸡鲈。我们叫做我们这边当地人就叫它3线环鸡。那这个季节就是通常会钓到一些比较这种小鱼啦，那这种比较容易死掉，所以我们就再丢下去，先给它放生掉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大概抓到多大的鱼可以留下来？等一下看，那个石狗公如果有到将近30的幅度就可以了。是的，为了不让午餐开天窗，两人决定分开钓鱼，增加机会。有吗？好像还没有。没中。再来下去。钓鱼的时候就是一种跟自己对话的时间。一定要中鱼吗？一定要钓到大鱼吗？忍不住会思考这些哲学的问题。如果我们钓的是鱼，那我们又是什么？
我们会不会其实也是一种鱼呢？也许我们就是生活在空气里面的鱼。待不下去了。那你出去海钓的话，你有见过就是哦，怎么没有渔船？我其他曾经地方的渔船前2年就是直接在岸上，那个大陆那个他们的快艇没有船名、没有船号、没有登记的，他就直接在我前面收网。我说你网子你不要给我放那么近，我在这边要钓鱼。说不好意思，我马上收起来，还丢了那个矿泉水要给我，问我会不会渴，我说我自己有。我也能体谅讨海人，但是越界这种行为，我们没有执法的权利。那这边执法的力度，这是两岸其实你像金门这个事件，其实对这边就影响很大。他今年禁渔就禁得很厉害，然后船只都不能下海，就抓得很厉害。哦，其实我们两岸关系，其实我们外岛前线其实是冲击力是最强的。这世界上有2大错觉，一个是，我中鱼了吗？啊，没有。另外一个是，他是不是喜欢我？这2大错觉千万要注意。我来看一下盖瑞那边钓的怎么样。我这边呢是没钓到鱼，可是我钓到了很多真理，悟出了很多道理。看那边有什么收获，好不好？我是有收获的。以前我早期在这边啊，高登大陆有来炸鱼，炸了鱼就晕啊，就昏啊，然后就有的浮起来，然后有的沉下去。这个船长啊，撞大陆渔船。大陆以前他的快艇更小，他就直接骑到人家上面去。不好意思，想打扰一下2位，目前有什么进展吗？你玩完回来啦？我没有玩完，你玩回来了是不是？我是去钓鱼，然后悟一些人生的真理这样子。对，感谢军一哥带我们来钓鱼，虽然没钓到，但我们真的心满意足了。对，我们已经，我们也理解啊，体验一下啦。这边就是说，岸边其实就有鱼。现在是有点降潮。对，开始退潮了。大哥似乎不忍看我们空手而归，于是加码带2人去找马祖特有的宝物。大哥，想问一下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去哪里？我们去那个采集那个佛手，它那个算是一种很极鲜的一种海鲜，然后对，它算螺贝类，然后它随着这几年资源匮乏，也是还有污染的关系，越来越少。我们现在从海上登陆，哇哦！我第一次这样突然靠岸，我以前都会想说，这种边到底要怎么上岸？对啊。要小心哈！哇，我们要上来的时候直接踏到这里来。哇，好厉害哦！大哥真的是他直接卡在一个很刚好的地方。来，我现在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边就有了哈。这个就叫做佛手，这个是佛手。那这个就是藤壶，这个藤壶要特别小心。为什么？这个轻轻一刮，就会流血，就不见了。它很利，这佛手你要找到它的头，知道它伸展的方向。然后呢，把它翘起来。站起来了。那这个佛手有一个特殊的地方，它是吃前面的这个，我们马祖话叫口，它是吃这块肉，那后面就是它的这边鳃，我们就没有吃。然后我再给你们看一个，这个东西才是好货，刚好这边有海钢盔，野生鲍鱼，它看起来超像鲍鱼的。它这个最好吃是春天。那边有海女哦。天哪，是乌苏拉。众人带着战利品回军一哥家，准备尝尝佛手是什么滋味。我现在是骚包是不是？没有啦，就是打扮的比较时髦。我结婚前我也会注重我的外表。没有啦，我这也是为了节目啦才这样。骚包认证。我平时真的没有这样。出海然后还抓头发。大家都年轻过，然后真的结了婚生小孩。这根本也没时间搞那个，然后就我又在这种像你这种外岛，谁要看？给自己看呐，老婆看呐。我老婆只在乎肉体啊，但昨天才跟我讲，怎样？她一直摸我的手，哇，你的手好。你的手以前没有那么壮，怎么这么？哇，那都怎么变那么壮？你的胸，哇，厉害，很幼稚。我们刚刚就是捕回来的东西，然后现在这个直接料理，妈妈在料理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刚刚弄回来的佛手，佛手清烫，已经在里面了吗？对，我们是用清烫的方式。看一下，那我们马祖有的吃法是用加糖去炒。这重头戏的这个佛手，对，大哥可以教我们怎么吃吗？好，它这个佛手，它上面有一圈这个软软的，我们马祖话叫口，口就是库，
酷，它要把它撕开，所以我把外面的皮撕开，对，哎它这是要撕不可哎开的哦，炸爆浆。很像在吃荔枝哎。它这个撕开之后啊，里面有点像荔枝，白里带透。它这个这取决于就是说它晒到太阳的程度，太阳晒得越多，它就会比较黑。我吃下去之后，发现它其实跟蛤蜊那种感觉很像，但它更 Q，它更有嚼劲，更有口感。它里面就是拔起来以后，它其实是一个洞，空心，然后它那个其实真的很像吃蟹啊、螃蟹的嚼的感觉。对，它就是这个很酷哎。解剖图就是长这样。解剖图，他也给我们一个解剖图哎。有的老一辈的他们会吃底下的话，他就跟啃瓜子一样，就是把这边两边一咬，它就开了。除了海鲜，当然也要吃马祖招牌的老酒面线。老酒以糯米与红曲发酵，味醇滋补。在过去，渔夫出海可以饮用来温暖身子，是家家户户都会酿制的酒精饮料。好，我要把它加进去这个面线里面，它这就是加进去的嘛。传统的老酒面线。可以一点一点慢慢加，先加酱。对，我看看。我个人是，通常我加在汤里面，我都加很多。因为它加进去之后，整个看它的提味，会有一个味道很香。其实因为它酸酸的，所以很像加醋一样，然后酸酸的，然后还有一个香气，就有香在。要是像女生月经来，我们这边会做一个叫做老酒煎蛋，它会加姜末，把它煎到焦黄，然后再蛋下去煎，然后加老酒，就是让它可以比较暖。而且听说冬天喝了以后很暖身子的。有，我刚只喝那几口，我现在身体热起来了，是不是？对，暖起来了。经过一天的曝晒，天色渐暗，但另一场马祖的体验才正要开始。根据我们之前在马祖的访问，在北竿这边的访问，我们发现，其实呢，这边的人跟神明好像都有一些渊源，而且看他们跟神明的距离非常的近，对，近到甚至自己会变成神明的那种朋友，而且甚至会吵架。我们要当马祖人的话，我们要体验的第二件事情就是跟神明做朋友。对，就是请神。然后我刚才还听说这里每间庙的神明都不一样，对，那到底是怎么样呢？我们还是要找一个当地人来带一下我们这个东西。请，因为我们现在来到一间庙这边，然后这个庙是什么地方呢？我们现在是在北竿的桥仔村，这个村有8间庙。8间听起来数量有很多吗？这边的人口数大概差不多400多人。 400多个人有8间？对，好，比如说一间庙有100多个神明，大概有800个神明呢。神比人多。对，2个神明别保佑你一个人。哇，那听起来超级重。难怪是朋友，是不是？2个神明雇一个。对，那这样是不是跟兄弟一样？这个神人比很不错。听起来进入安全感。为什么小马哥你对于这个神明这个那么了解？所以你本身也是在这个庙服务？没错，我也是一个教将，神教的将领，教将。这个在台湾的神明有这个职位吗？其实台湾也有，就是台神教，但是呢，大部分在台湾看到都是2个神教这样扶，就是他们叫扶乩。扶着一个小小的神教，对，然后在桌上写字，是2个人这样抬着，对不对？那像我们的4个人教，我们叫銮驾，对，銮驾是4个人抬。因为早期马祖人讨海为生风险很高，过去交通不便加上医疗不发达的情况下，习惯向神明寻求慰藉，特别是北竿的庙宇还有扛乩请神的文化，由神明认可的村民协力扛轿，再由桌头辨识香灰写下的神谕。本次我们在马祖的第2项体验，便是看看马祖人如何请神，又是如何跟神明沟通。可以找到这边来吗？他们是哈西姆还是哈西姆？哈哈台，网络媒体，对 ，YouTube 频道。我现在刚才我们是神教跟神明先沟通啊。好，那就是配合他们。好，现在可以配合你们要做什么？真的吗？那是安内咱的无客气啊。今年参加走中奖是会有机会的吗？就今年有机会得奖？今年有没有得奖的一个运势？对，这样是捷德创意营运管理有限公司。神明过去。现在是过去那边神明会去你们公司所以我们讲那个地方后，他就会去看一下，他要判断我们是一个怎么样的公司这样。是这样。手好。
跟你讲。那这个图基本上洗命应该也不能给一个正确答案，对不对？可以给一个正确答案。我这样好紧张哦。还是说我们只能讲几成的机会？你们有7成的机会。因为所有的事情也会经由评审的人的思维，可能又做改变。那你们有这个运势有7成。那我们的频道是可以继续做下去的吗？可以的话，可以再做几年。10年后还有没有哈哈台让我们继续看下去？在过程中我们不方便多言，结束后我们才了解，原来教将们与州头会轮流担任，而且每一个职位都能够解释神明的意思。你们每个人都有在尝试在解释事情。对，都要解释。有的时候我们那个字它，因为它那个草书还是那楷书，我们看不懂，我们每一个都要慢慢猜，把这个字猜出来。就是你要大家意思，大家集思广益，把一个事情把它全部猜出来。因为有一些东西是天机，有一些东西是神明也不能那么明显的透露。你看，我们去猜测他的想法，这样。对。因为我老实说，我刚才这边不敢讲，但是看起来就很像有点益智游戏问答的感觉。对，就类似这样啊。就是你们要一直猜，就是有点像海龟汤。对，讲海龟汤却没错，就是类似这样。就是我想说这样会有点拍写。不会，海龟汤它不就是一个逻辑概念吗？那你就要把它逻辑的意思先把它解出来，才会慢慢有概念。信者则信，不信就算了。这东西本来就是遇到的时候才会知道的。因为我们没听的时候也从来不会相信这些，所以说我们都经历过。对，这是骗人的这句话。民俗信仰的力量或许很难解释，也或许不是每个人都认同。但是如果能使得那些需要的人们感到踏实与安心，其实就已经达到最大的能力了，不是吗？接下来还要去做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也是跟马主人未必马主人都会体验到的。我们要去做这件事情，可能很多马主人没有做过。对，但是这一件事情是马祖的大事。对，就是整个马祖因为我们在访问的过程中，大家都会说，那你们会去那吗？因为最近要来这个会有这个活动了。是什么呢？答案就是明天下回见。对，你等等就会知道啦。我们等等知道，你们等一下就会知道。因为现在时间是晚上，我们要回去养精蓄锐一下，因为明天要干大事。我们今天会回去休息。再见，拜拜。再见。你走前面，他在后面。快点，打到的人，我们根本就离不开这里。我决定了，我现在就冲出去，然后我去找一下。我不是啊，我不是说我们要有一个人先去拆炸弹呢。我会在后面 cover 你。那你死了怎么办？要死也是你会先死。我死了，我怎么会死了？你不是应该说要死一起死吗？我们会一起死，但愿同年同月同日死。来，演得好烂。没有啦。这一趟我们来到马祖，对，我们体验了讨海生活，我们也体验了信仰文化，还有一环重要的就是我们来体验马祖的军事历史。美女，一墨这边帮我上那个特效。西地两人这趟还搭船到了马祖最北的乡镇东，但这趟路程可谓是困难重重。让我们把时间倒回到今日的早晨。大事啊！反正我们现在要去东引岛，是的。然后现在是早上7点多，但刚刚好像群主发生一件事情。对，其实，在凌晨5点多的时候，对方就传来说，台马之星目前在抢修中，所以我们要踏船。因为原定的船班临时故障，为了赶上东引的大活动，众人需要先到码头抢买临时加开的船班，金价喜。直接买南北之星。南到东引，好，那 OK， 那就是退票，买南北之星，现在动作，怕等一下坐不下，来到南北的半票。好像在那个抢演唱会的时候。这你的，这2个是你的。看来我们每个人都赶上了。好，来。总之，我买到了。我也买到了。你买到了。2张。摄影师那边还有1张摄影师的。好。我们现在终于上了东引的船。终于等了1个多小时。没错，
其实现在是顺利出发了，就等一下我们的挑战还没结束。我今天6点20就起来了。干嘛？起来干嘛？我起来就是整理啊，把东西整理弄。对，所以大概好好睡一觉，然后待会主要补充一下体力，用力拼了。外面现在是。欢迎你，来自北疆，欢迎你，拿出我们的尖叫声。好，这一次还有为了我们活动呢，也来到我们东引的哈哈台。没想到东引活动主办单位热烈迎接，并且邀请2位主持人参加雷射枪战活动。所以，怎么会没有啊？我怎么没有做到？快！我去打！在哪里呀？你们帮我！太惨了吧！好累哦！啊，结束了，这样好累哦！哦，你找到了！哇，你好棒哦！我真的不知道哎，原来是会赢呢。谢谢！哇，队长！看出来我们2个现在非常疲惫啊，现在满身大汗，太阳又很热情。我们其实已经先跑了1K 左右，我在猜。真的。但是我们刚才虽然体验完这枪战以后，但是其实我们对于东引还是很不了解。对，我们只是了解了部分的军事的历史而已。东引，连江县的4乡5岛之一，位于南北干东北方50多公里处，与马祖的其他乡镇相隔遥远，也是我国最北的乡镇。那我们就直接请一个当地人来替我们解释一下。来，带我们绕东引。不就是我们队友？对啊，还穿着我们的衣服，太像 say 好了吧？我主要是那个史蛋唐尼的粉丝啦。啊，不是我们的，不是我们，那请你离开，那个通道下去。2位主持人跟着引路人来到东引最著名的地标国之北疆，也是我国最北的领土。所以这边就是最北的地方吗？对，还不是啦，因为还不是，它只是一个那个入口。好，我们等一下要再走上去，要走多久？要走哪里？10分钟吧。10分钟。那我们先上车好了。1、2、3，我好像一个大妈哦。1、2。所以你是什么名人是不是？对啊，没有认出来。你是半只脚在演艺圈。晚上的时候其实有在去表演这样。也没有工作，因为那个之前有时候会陪我哥哥去拍一些影片。你哥哥是谁？哥哥是那个关韶文。你是关关的弟弟？对啊。你怎么现在才讲？我觉得可能没那么重要。等一下，你现在还讲，仔细看，好像真的有像。对啊，有了，看到4个字了。看到了。国之北疆来了，我想问一下，来了。你们平常就是你上次走来这边什么时候？可能1年了。那个就是北固礁，对不对？那个才是最北。那才是。其实真的好小哦。甚至也不是平面哦，我看了一下是站不上去，可能要这样。这个不用望远镜都看得到。OK， 我们现在来到了国之北疆。好，来告诉各位，我们现在的位置在北纬26度，然后东经120度，2834.0。我们现在站在这个位置，我们也可以说我们是一群最靠北的人了。这个很老派哎，老到我都要跳下去了。我以为你们的客群是年轻人。他很像哎，对，他好像哦。好了，不愧是弟弟啦。借用这个非常知名的媒体，就是哈哈台，我们也不敢啦，我们不敢，就是一个媒体啦。这郑重的邀请就是关韶文先生，就是有空可以来东引看看您的弟弟在这边生活的情况。那邀请他来，他可以做什么？你要讲一些吸引人的事情。对啊。我也帮他想一个脚本啊，就是漂洋过海来看弟弟，可以拍好多支影片。你还自己写企划给他？对啊，不采用啊。他就说我要搭船了，好累哦。难得到才刚到家，这次来到东引其实是有件大事要参加，就是2024年的东引军事越野障碍赛。这2位主持人报名了 4.5K 的体验组，并且需要完成500米的障碍关卡。虽然路程不长，但是在地形崎岖的马祖奔跑依然有挑战性。这就是我们本次最后一道考验。大家看，明显看到我们已经换装了，换好装备，我们这个更运动的感觉了。看起来是要跑步哎。没错，
确实，我们今天袖套赶快戴起来。我们前面一直提到的那个我们的运动就是这个2024东引军事越野障碍赛。但究竟会有哪些障碍呢？其实我们也还不知道。那我跟你说，怎样？当兵我们真的是天天要跑3你要当4个月这边，但是我们一样要跑。我们是受过跑步那个训练，所以你基本上你觉得小 case 没问题。我觉得应该是 OK 的，但你可以吗？我现在是稍微有点担心，因为我也是著名的角落生物。大难临头还不忘谐音。我觉得最辛苦的是我们的摄影师，他们要跟着跑，随时不行要跟我们讲。那到底有信心吗？有。对，包很紧啊。啊，没吃到啦。注意看了，这位女人现在还笑得出来，不出意外的话，晚点就要出意外了。越野第一趴可以跑多久？大概可以跑个500公尺吧，4.5K 嘛，至少把0.5K 完成，好不好？就这样吧，这样吧。他好累哦，真的好累。这已经最后一天了，放过我。继续男生。你要点啊，点收。他刚说我们这是1个半小时内要完成，你可以吗？可以。走。好久没有参加这种，对，我根本就没有参加过这种。好久没有参加这种。哎呦，来看一下你，你很弱哎，你有没有跟我跑过一个？我现在最担心的就是你本人。我们先配一下速度。来吧，换你拿一下。怎样？你累了？你累了？讲一下话啊，那拍一下那边呢？而且大家是不是以为我们是说着玩了，中间就开始骑摩托车到终点？没有，我们是真的要跑4.5。对啊，我们不开玩笑，他要采用的是的，说到做到。我其实也不知道我这次 GoPro 到底有没有拍到，因为我其实也没空看 GoPro。这应该是我们一个数1数2难的拍摄经验。毕竟我们从来没有跑过这种路跑。哎，中柱岛，告诉你，这岛上就真的只能立中柱了，不能再立侧柱。我在彰化骑车的时候啊，我不止不立中柱，我连侧柱都不立。彰化人哈，我们喜欢车子直接放倒在地上，我们要证明我们地大物博。你们彰化很厉害耶！那个报销1、2台机车都不算，不普通。我直接停车就下摔到旁边去，这样。我跟你说，当兵的时候边跑要边报，雄壮、威武、严肃、刚直、沉着、忍耐、积极、勇敢。洪杰，你喊出来，喊出来你就不会累了。喊出来，加油！来，1、2，左右，1、2，1、2，1、2，1、2，雄壮、威武、严肃。我不会喊呐，拍大步啊！忍耐，拍大步。啊，不对，大家不要小看这里，因为我们现在正在上坡，不是真的慢，是真的上坡蛮硬的哈。洪杰，你看你后面是什么？要喊出来！人定胜天，事在人为，定力。1、2、3，走！走！我可以超捷径吗？我爬过这座山。好，你爬，拜托你爬。下次再爬。哎呀，好想喝水啊！那动了。严肃。嗨。刚直。沉着。我没有要刚直，我没有要雄壮，我要轻轻过的大雨。那些年吓我一跳，你要轻轻，我刚刚整个吓一跳。我想说，你在跟我告白吗？就我跑这个想到有一部动画叫《强风吹拂》，我还是讲跑步的，里面有个角色叫王子，他跑路很累，我觉得我现在有点懂他的心情。你看他这边还设了消防员、水美眉。哦，这个水美眉太大了。哦，小蜜蜂来了。水。有了。要水。这可以拿吗？一切都是为了这一刻，是不是？哎，不好意思。谢谢。我要看一下。
那边还可以喝陈高，但那边还有陈年高粱，但我觉得我们一喝了，我们连下去都没办法下去。喝那个陈高，我可能就直接沉睡了。摄影师们也是满头大汗啊，辛苦了。俊彦前阵子他的尾椎骨头的地方有一些断裂的部分。哎呦，哎呦，嘉欣，嘉欣帮你运镜一下，嘉欣。好，那我们就出发。补充完水分，再度出发，来到500障碍关卡。这次的东引军事越野障碍赛最特别的就是有军事障碍要越过。高低杠，要从上面通过。人生总会遇到坎，顶多就跌倒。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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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嘿，哎呀，哎呦，走喽！还有一个啊，还有一个。哈，加油！哎呦，要那个杆子，而且我们流很多汗。我们现在湿哒哒的哎。洪杰，你现在是我们全村的希望。大概就是做深蹲15下嘛。哇，太滑了。真的好滑哦！现在是溜的滑。我以为你们的客群是年轻人。那我们就深蹲15下吧。好，1，帮你多角度深蹲。2，3，观众看一下，盖瑞的深蹲空间。6，哎呦，哎呀，对，大力一点，大力一点。8，9，10，帅，帅， 2，警卫漂亮，14，泾渭分明，15，好，OK。哎呦，哎呀，哇，鞋子都进沙了。哎，哎，安妮怎么是走中间？那边那个现在有体力不支，上不去。哎，这个小孩子也可以啊。哎呦。不要干扰我！彩虹铃，哎，对，顺顺的走完就好了，顺走完。哎呦，哎呦，哎，其实有点难呢，哎，就是慢慢走。哎，这个好像用力跑就不对了。订阅破100万，这个妖精。嗨，这结尾妖精够吧？看了。定位数比我 YouTuber。嘿，洪水狂爽。前面，我不要去前面那一关。明明前面都轻松写意，到底是什么关卡让盖瑞乱了阵脚？哇，这一关我觉得是整个障碍赛最难的了。天哪，这个真的是要在地上打滚哎！好的，服务前请。看，我到底。我们是什么很贱的人吗？我们不是 YouTube 频道吗？我们什么时候我被勾住了？在做这种事情啊？为什么我在当兵啊？我都要哭出来了。这里怎么这么低呀？我这里也太低了吧？我们后悔啦！前面都还在跟，我现在后悔啦！我们是很贱的人呢，杀了我吧！坐在这里是结尾就好了。不行，我们要订阅100万。看完我们这样，你确定还不订阅吗？我以为我们这一趟来体验是来当网美的。对，拍美照。我们当不了网美，我们天生就是这种辛苦的命。送榴弹。2赢2连动69，洪少卿第一次投掷。投过了，对不起。3年甲班洪杰尼第一次投掷，哇，第2次投掷，可恶！2赢2连动69，洪少卿第2次投掷，哇哟！我是有当过兵的男人。等一下你们该不会我们丢出去的东西找不回来吧？会吗？你找不回来啊？真的假的？我很抱歉，我很抱歉。3年甲班洪杰尼，第3次投掷开始。我没有当过兵，但我还是成功了。我们先去帮他们找那个他们的手榴弹好了，不然工作人员也是挺辛苦的。有找到吗？我们很抱歉。没事。第10关找手榴弹。 8、
8，哎呦7，打了一个。我看到那边是终点，对不对？对，中柱港。你好赞哦！对啊，你们好赞哦！推的人特别赞。对啊，你们好猛哎！对，3、2、1，站，喂。哇哦，他们在向我们致意吗？赞！救我！谢谢。好，应该是最后一关了，人定胜天。爬上去，再从另外一边爬下来，好吧？好。哇！这超危险的啦！喂，你掉下来都不要跑了。夹到脚了，等一下哦。好，完成了。嘿，王杰，你加油 ！OK， 耶，完成！耶！最后一段路，谢谢。那边还那边还要上坡，杀了我吧！不是没了吗？我以为是这里回去，不是吗？那等一下，我们现在是几公里了？你们知道吗？这里那边有写，怎么可能？那个牌子有写，那里应该是3公里，那里写3了。两人原以为完成最后一关后就可以回到出发点，但没有想到还有将近一半的路程，而此时距离完赛时间只剩下半个小时。洪杰尼加油！洪杰尼加油！洪杰尼加油！我就不等洪杰尼了，就直接跑了。干，不行，撑住，至少跑到最上面。哇，跑步真的很累。最靠北加油站，谁在说我讲的笑话烂的？你就是在取笑马祖，就在取笑马祖的东引加油站。走，哇，背毛腿，小心哦。还有一座剩1公里，剩一座山，还有上坡吗？过一座山，还有一座山。剩一座，好。交通这个3分钟。不要那个啊！虽然有时候上坡，但还是会遇到下坡，但又会遇到上坡。但是上坡比较爽，还是下坡比较爽？当然是下坡比较爽，当然是下坡。哈哈，真的，这都也可以买口了。我竟然听得懂哎，而且现在小朋友竟然知道 Michael。你知道 Michael 是谁啊？那他全名叫什么？恰恰 ，Michael 吧？哦，你们知道哦，你们很厉害耶，住着老灵魂。看那批人了。原来我们不是最后了，再往前我们就不是最后了。谢谢，会注意的。好啊！嗨，你加油！不行，我要慢下来。在500公尺。你怎么会在这里？龟兔赛跑故事有没有听过？你开外挂？没有，刚才看到有一个人在跟羊玩呢。嗨嗨，
山羊的，它撞我，嗨嗨，撒娇。山羊的眼睛真的是一条线，你可以载我一程吗？好哦，来哦，然后开始上那个被延上，还有500公尺。我们刚刚根本就被骗。他写说过了这一山还有一座山，指示牌上面写医院，医院往这边。啊，你有累吗？有啊。你真的有累吗？我记得我国小还国中跑800公尺的时候，你都走的吗？我说跑不及格，都跑太久。我短跑跑很快，但长跑真的不行。不要相信任何一个人跟你说，再一下就到了，马上就到了，快到了，刚跟我快到了。说一个上坡，走路5分钟，跑步3分钟。就像你拉肚子的时候，不要相信任何一个屁一样。下坡，小跑一下。Go。好，好的，要到了，大家都，这个感觉好快乐哦，就是有一种大家都在为你鼓励，大家都跟你站在同一条船上的那种全岛齐心的感觉。我们要到了，开战了，快了，在前面而已。我们要到终点了！5分钟，3分钟，来了，走了，耶！4.5公里，就这样结束了。洪杰尼，你没有完成的部分，我帮你完成了，好近哦，干好累哦。我们在这边等洪杰尼，等他来的时候，我们帮他加油。虽然现在已经57分，剩3分钟。洪杰尼，3分钟，可以，一个弯而已。终点到了！啊 ！My boy！ 喂！完成了！哇！完赛了！已经狼狈不堪。我们做到了！哇！啊！可以了。我们刚好在压线时间，在3分钟啊。其实我自己觉得我们蛮厉害的，因为我们在中间障碍赛，我们都停那么久，然后在那边拍东西，然后我还可以在6点前完成。我自己觉得。而且你刚还在跟OK 了，羊玩。对，我刚还坐在路边跟羊玩。做到了。OK， 我们的深度体验也在这边画下句点。我有几个体验。你说哦，我觉得刚才最大的难关是我们跑到大概3K 那边，我们以为过去就是终点，结果后面还有1.5K 让我们打击。那里我真的蛮绝望的，因为那里其实有2段蛮大段的上坡，所以就是2度挫折。我觉得是心理上的折磨，因为你以为你快到终点的时候，发现其实你才刚完成一半的时候，对，但其实完成之后心里蛮爽的，就觉得我好像达成了一个里程碑。我觉得就是刚才跑步有点像是我们在冲订阅数一样。其实我们频道已成立10年来，还没100万，其实算蛮慢的。对，就是我们是细水长流型。当然是越快达到，但是不错啦。我们前面还在那边吹票。对，我们的路还很长。对，我们会慢慢一级一级把我们路还有至少10年，我们要慢一点，不要急。摄影师来讲一下心得。就下次体验行程可能要找新鲜的肝呐，我真的没办法。这跟肝有关系吗？可能要找青春的办法退了，我们可能是有点年纪了，可能没办法再这样下去了。我已经36了，不能再这样抽下去了。36岁的脊椎有点没。可能要放过我们了。来，阿伟，你也是35、36吗？对，我本来以为我可以跑就不行好可惜哦。那都大哥过来一下。来，请问你总共跑了几 K 啊？0.5K 吗？好累，你刚才骑摩托车啊？他从头到尾都骑摩托车，好累，我手好酸哦，我直接平衡。
有什么心得吗？看我们这样跑，辛苦了辛苦了。我想说，你们这温室的花朵嘛，对不对？小朋友这样完赛了啊，辛苦了。变成综艺效果了。对啊。3、2、1，开！收工。结论：这次为了了解马祖人的生活，哈哈台登上大丘岛钓鱼、挖佛手，在北干庙宇最密集的桥子村参与请神现场。最后，我们还搭船到了东引参加路跑，一切都很不容易，但却让我们一步一步地发现马祖人的坚毅与质朴。若你对于这片土地好奇，不妨亲自到马祖来看看吧。1、2、3，走！走。像某一个4年1次的比赛一样。对。没要摇一下奖牌。不好意思，我们是录影的。录影啊？那都帮我们拍照。想要知道入住到底闽东式建筑是什么感觉吗？那就去入住。本集我们非常感谢马祖金沙汀海民宿赞助本集的节目住宿，而民宿林大哥就是马祖街访时曾经出现的。我是马祖人，我不是大陆人，我是台湾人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们飞机突然被取消，现在在想怎么办法可以回台湾这样。现在蛮苦恼的。下午的2班飞机，如果也是要排候补，没有的话也没有了。那不然最下策就是搭今晚的游。咦啊，那个画面，当然是因为这群天选之人非常的幸运，返程的飞机因为天气取消了。就是这样，或者是选择今晚再多住。我不要，我已经住5天了，我回家。我的小猫咪金宝茶茶都在等我。一伙人本来起了大早，从东引搭船到南干搭机，但现在只好搭船到北干机场候补其他的班次。最戏剧化的解方会是搭晚上9点的船班，隔天早上6点抵达基隆。你可以带我们去，没问题。真的假的？飞机被取消了，他们从南干再过来这边。然后我们现在要赶北干，看有没有办法补北干这一集。对。那你怎么会在这里啊？我刚好送客人来。开课了吗？一下船，然后就遇到了我们这几天拍摄体验，然后遇到的就这一集啦，这一集对，这一集就是这一集。谢谢，拜拜。我们想要候补飞机机票，今天的都可以。那边怎么治疗？我来上班10年，只有1年遇到这种状况。你说这个时间，这个季节，我们也太幸运了吧，这有点笑不太出来。我们只能苦中作乐哎，我就只能想说啊，我们可以在马祖多玩1天，好快乐哦。我们要苦中作乐。你留下来啊，到时候位置。如果这集破100万的话，我们再回来一次。Come on。这就是那个。请问现场还有往台北候补旅客吗？都没有了，现场只有7位哦，这边坐一下。好紧张。等一下，先看一下。没关系，有位置就可以。好不到嘞！我要哭了，差点以为要露宿马祖街头，我们一路上被看衰。你看4点59分，补到了，他给我们补到位置，我补到位置啊！补到了，你是神，大哥预测成功，我们好回家喽！可惜了，下次再解锁马祖到基隆的船班。太 original。